马航 MH 失事之后，慈济水龙分会志工也立即动员启动了关怀行动。马航他是希望我们先派20个人过去，可能他们现在还在筹备当中嘛，所以就想说，那我们现在过去了，到时候再边做边调整哦。现在暂时我们先陆陆续续，其他兄姐从不同地方20位先过去，应该先去关怀那些家属先的。那陆陆续续以后再怎么样再看情况，因为他们现在也是开始在部署当中啊。马航坠机消息传出后，雪龙慈济志工在上午召开了紧急会议。根据2007年双方签订的合作备忘录，先有一批志工展开关怀，另外包括雪龙和吉达等地慈济志工也以祈祷为罹难者祝福。而在失事的班机上有20多名是马来西亚籍的乘客。目前，全马各地的志工也都随时在掌握失事乘客的名单。届时，如果家属提出需求，各地志工也会立即展开关怀和陪伴行动。